1万多枚许愿币不仅仅是救命钱，还是大家美好的祝愿。7月9日，动物园的年卡用户突然打来电话，哽咽地说，能不能将年卡的费用退回？因为自己2岁的女儿正在病床上，需要高额的治疗费用，已经让她没办法了。黄女士是在4月办卡的，每次去动物园，孩子都很开心。6月中旬，女儿被查出恶性横纹肌肉瘤，住院所需要的高额治疗费用成为了这个家庭的重担。接到电话后，动物园在第一时间办理退款手续，暖心地保留了年卡权益，爱心捐赠5万元，还将景观湖内志愿池的12083元善款全部捐出，让承载着游客们美好愿望的硬币成为小女孩战胜病魔路上的力量。他们说，我们不只是守护风景，更想传递温暖。